近日，国务院办公厅关于印发扎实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更大力度吸引和利用外资行动方案的通知，20号，国务院新闻办公室举行与之相关的例行吹风会。来看深圳卫视驻京记者从现场发回的报道。 外资准入一直是扩大开放的风向标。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提出关于吸引外资的几项措施，分别是稳步扩大制度性开放、继续放宽外资市场准入以及提升外资服务保障水平。那在今天的会上，相关负责人就昨天发布的吸引外资行动方案有关情况做了介绍。那我注意到，此次公布的行动方案是继去年8月外资24条出台后的又一稳外资新政。那其实不仅是本场发布会，周一举行的1、2月份国民经济运行情况发布会上。 国家统计局新闻发言人就表示，随着各项宏观政策发力显效，今年1、2月份国民经济稳中有升。未来随着扩大有效投资各项政策持续落地见效，投资有望保持继续平稳增长。吹风会上，国家发展改革委秘书长5号介绍，行动方案的出台再次表明了我们对吸引外资工作的高度重视，以高水平对外开放加强与世界经济的良性互动，以实际行动增强境外投资者投资中国的信心。 行动方案将进一步拓宽外商投资空间，进一步优化营商环境，进一步提升要素跨境流动便利化水平。对于有媒体提问去年以来外资利用规模有所下降的问题，5号回应称，这反映了大家对中国继续扩大开放的关切。但值得强调的是，中国开放的大门永远不会关上，只会越开越大。中国是经济全球化的坚定支持者、维护者。今年1月。 联合国贸易和发展会议发表的全球投资趋势观察显示，扣除跨国企业投资中转地因素以后，2023年全球跨境投资下降了18%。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大的环境下，中国吸引外资规模呢应该保持了较好的态势。去年中国新设外资企业数量 增长了39.7%，我们相信，对跨国公司而言，与中国同行就是与机遇同行，投资中国就是投资未来。来华办企业的数量的增长，这是一个好现象。那么就说明了有更多的外商看好中国，投资中国，这可以归因于中国的稳定的 政治环境、广阔的市场前景和日益完善的基础设施。那么，企业新设立之后呢，资金投入多少，实际到位多少，它有一个时差，也就是滞后性。中国人民银行国际司负责人周宇介绍，人民银行主动加强与其他国家的金融管理部门和一些国际金融组织、外资金融机构，特别是很多跨国大型银行的沟通交流。这些工作在稳外资方面起到了非常积极的作用。成立了2个这个工作组。 一个是这个中美的金融工作组，一个是这个中欧的金融领域的工作组。那么这也是第一次，人民银行和这个美欧这2个全球最主要的经济体成立在金融领域的这个专门的沟通和协调的这样的一个机制。 那么目前来看呢，这个中美金融工作组已经开过3次会了。然后昨天呢，我们刚刚召开了这个中欧金融工作组成立以来的第1次机制性的会议。那么同时呢，我们和这个金砖国家还有我们周边的一些这个亚洲国家都有类似的这样的一些合作和交流的机制。 深圳卫视注意到，外资企业投资中国热情不减。今年以来，跨国企业家们或组团或单飞，频频到访中国寻找商机。1月份，有 AI 教父之称的美国英伟达公司 CEO 黄仁勋访华，期间参加中国业务部门年会，并穿上东北大花袄扭秧歌，场面十分欢乐。 2月底，美国最大的企业家行会组织美国商会由会长兼首席执行官苏珊娜·克拉克率团访华，获中方高规格接待。欧洲国家也不甘落后。德新社报道称，德国总理舒尔茨或将在4月带领一个庞大的商界代表团访华。外资呢是连接中国经济双循环的一个重要纽带。外资并不是中国经济发展可有可无的补充，相反，它和国资、民资一起构成拉动投资的3驾马车。那么外资对 GDP 的实际贡献呢，在20%到34%之间，在中国提升全球产业链供应链地位的过程中发挥了重要的作用。
而美国苹果公司 CEO 库克目前正在上海。20号，库克在他的微博账户上发布一条与中国演员郑恺在上海外滩漫步并品尝传统上海早餐的视频，两人还以东方明珠电视塔为背景留念，并配文“农好上海，回到这座非凡的城市总是令我特别欣喜”。新加坡联合早报报道称，苹果最新款手机在中国的销售出现下滑。尽管如此，中国对苹果而言仍是一个重要市场，拥有全球最大的智能手机消费群。苹果手表等生态系统配件的销售增长潜力巨大。据悉，库克此行是为21号开张的上海静安苹果门店造势。近日，在接受深圳卫视采访时，华南美国商会会长哈利·塞亚丁也解释了美国企业继续看好中国的原因。In recent years, the U.S. interest rates and exchange rates has led to some capital flowing back to the United States. The AmCham South China has maintained its operation in China. Does it indicate a long-term optimism about Chinese economy and market? And certainly, American companies remain positive on their reinvestments in South China. Actually, we know that some 76% of the companies we studied will be reinvesting in 2024. And we do know that within 1, 2, or 3 years that China will fully recover. And we certainly want to continue to be a part of China's development. And we want to move forward by investment in order to capture additional market share. 塞亚丁还指出，在中国政府推动高质量发展的思路下，中国经济正在进行转型，这必然意味着市场环境的转变。如果在华外企不转换商业模式，就会跟不上中国发展节奏。他认为，这是近期不少外国企业家纷纷来中国的原因，他们想亲身体验中国市场的脉动，从中寻找商业机遇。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宏观经济研究部主任蔡同娟对深圳卫视表示，中国优化营商环境的经验受到发展中国家的重视，多个发展中国家与中国共同组成投资便利化之友。中国还在世贸组织框架下推动国际社会共同促进投资便利化，具有里程碑意义。前段时间，在中国的大力推动下，世贸组织120多个成员国签署了投资便利化协定，那么这是全球第一个多边投资协定。那么在当前世界经济增长预期比较低的背景下，会有助于提升全球投资者对投资监管政策的稳定性和可预期性。那么对于提振全球投资信心、促进全球投资稳定增长具有重要的意义。